哦重哦，哎呦，呆呆，重，这只吃的怎么这么小？呆呆，来，我这只怎么吃到这么小？动作太小，哎，卖照卖照，卖照卖照，哎，还没帮你拍到照。 还没帮你拍到照片呢，还没拍照不准走。来，拍张照片吧。小太太，不大。好。好吧，给你这么喜欢在这边游，就给你在这边游吧。中喽！这样就中一只喽。还是有啊，怎么没有嘞？这样就中一只喽。来吧，拍张照吧。 OK。中喽，就在前面喽！不要跳，不要跳！哼，慢跳，慢跳。来，拍张照，做个纪念。慢跳，慢跳。哇，吞肚，吃这么凶！哎呦，假熊，吃这么凶干嘛？没礼貌。来，早上玩呆，下午来玩炉。这一池大家应该知道吧？这一池也不错玩，这边小炉蛮多的，增加信心的人可以来玩玩看。好，这样子大家看得到吧？好，来，我们看。
开始吧。哦，重，这样就重，小鲈，小鲈哦，小只的，丢下去就重。这么小只。还没拍照。